水人鱼老板送一个哦，阿弟，你看后面有个阿彪是吗？我管他什么彪，现在我只想知道我直播间里面是人还是鬼？现在没人跟我说话，我感觉你们才是阿彪啊，真的啊，一天天的话都不说嘞，勾出来，快点晒勾晒勾晒勾出来，不勾我今晚不会了，罢工，今晚不会了啊，不为你们服务了，你们这帮老板太难伺候了，话都不说，太难伺候了，你们真的，啊，起码说个话嘛，是不是？说小弟你长得好丑也行啊，是不是？那狗才不行啊！你们话都不说，真的是，哎，黑粉都不如啊，真的是黑粉都不如啊，黑粉还能骂我两